就是夕阳产业，中国大陆再怎么给我们让利，拼得过中国大陆本地的企业吗？他要做低成本，他都比你低了。这样的情况底下，我们在光是在贸易谈判这个层面上，就很严重的背离了自由贸易基本的原理，这导致我们自由贸易完全就是你只产生了自由贸易的祸害，你没有产生自由贸易效益。为什么？自由贸易的理论里面，你引进外面的，然后你跟别人签自由贸易协议，目的是什么？就是让你的自己的强的企业去别人那边占地盘，然后呢，让别人的企业进来清空你这边弱势的产业。我说这比较残酷的基本理论的思维。但是如果说我们的企业连在自由贸易的场合都只会要求政府来保护我，那么我们在什么场合才能够去跟国际竞争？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是什么？当我们的企业快要倒的时候，夕阳产业快要倒的时候，这些老板他的做法不是说我现在我有多少资金，我有多少专利，我有多少人才，想办法转型，想办法提升，让大家做更有价值的工作，提高大家的薪资。他想的是什么？想的是去游说立委，然后让政府通过各种名目来给他纾困。这意味着什么？我们付的税又移转支付给那些其实已经无法在台湾这样的环境生存的企业。所以他们习惯了政府保护之后，就接着什么？就开始墨守成规。反正我年轻创业都是这样，所以现在已经21世纪2014年，外面已经是低成本的，这个竞争已经是满天飞了，但是我还是喜欢照原本的方式做，因为政府会保护我。如果我快要倒的时候，在游说立委，政府就用纳税人的钱来补贴我的生产的成本，还有我的无效率，所以我还是活得下去。哪管说7年的员工薪资多低，反正老板活得下去就好。所以这5个败因导致了台湾即便曾经拥有过全球性的品牌，比方说 HTC， 但是这样的品牌也必然会败在新兴国家的新兴品牌底下，因为它没有用全球性的思维去看待问题，它用的还是一个低成本的一个老经验的做法。好，那我们年轻人要如何航向伟大的航道呢？如果不是要逆风高飞的话，首先第一个，青年占领政治。你知道跑题跳动跳好大啊！前面在讲企业竞争力，现在立刻来跟你讲青年占领政治。为什么？我觉得，如果你是同时关心政治，又同时关心经济跟企业发展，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台湾政治解严世界，经济没有解严。大量的产业是被政府垄断，而政府专门找他们的那个权贵集团来垄断，来经营这些企业。另外呢，大量的管制导致新兴的企业、新兴的产业无法发展。所以呢，青年占领政治，把新的思维、新的经济发展的思维带进这个经济体系。不管你是要带所谓的社会民主的经济思维也好，可能是比较左翼的朋友会比较想要。不管你是要带进重视分配正义的思维，或是你要带进重视全球市场经营的思维都好，反正青年去占领政治，再用政治的这个权利去把台湾的经济解除台湾经济的戒严状态。首先第一个，解除资本的管制，让市场去决定资金要如何分配，而不是政府先把很多的那个通道堵起来，然后你最后只留下一个通道，这就是政府帮你决定的资本如何被分配的方式。而你知道，在经济学上有很经典的例子嘛？什么样的人最不适合分配经济资源？哪一个职业？公务员。因为决定经济资源如何分配的人，他必须要跟经济发展的风险和效益挂钩，他的决定才会正确。为什么？一个人同样是智商，假设多人者157好了，什么情况下会做出对的决定，或比较对的决定？勤奋的情况下，对不对？但如果今天我可以决定这个国家的资本如何被分配，但是不管它怎么分配，不管经济成长或衰退，不管年轻人薪资高低，我的薪水都一样，我的退休金都一样，那他会不会好好做这个决策？不会。所以由公务员来决定资本的分配是最糟糕的。不管那公务员智商高、智商低、学历高、学历低一样，因为他不会勤勉去做这个决定。所以解除管制，让市场来决定。因为那些买股票的人，他最有兴趣知道说我股票会不会赔。所以我会认真的看企业的财务报表，我会认真的看产业分析，我会认真的去看投顾老师的报告，对不对？所以这个情况底下，市场是最有效率去分配资本的一个机制，所以要解除资本管制。第二个是停止纾困这些所谓的夕阳公司，把资源留给这些的新兴产业。
然后这个听起来会比较迂回一点，就是实际上这个纾困政府在做，但是要怎么样把资源留给这些新兴产业，方法有很多了哈。我可以想到，比方说停止对夕阳公司、夕阳产业的补贴，然后把钱用来盖创业园区，啊，创业园区其实你无法想象啊，中国大陆人均所得还是我们的几分之几，但是在北京、上海等地盖了无数的创业园区，那给这些年轻人是免费的使用办公室，免费的使用各种资源。好，那如果我们的政府能够做到的话，当然。